今天给大家推荐一款强磁圈劈头，螺丝上来以后，咱们用手都搬不动。像拧这种螺丝，非常的轻松。这么厚的圆推杆也可以拧进去。 用起来非常的方便。我平时在工作当中用普通的劈头，在拧这种螺丝的时候，非常的容易掉。为了解决这个问题，我就做了这个拧螺丝辅助器。接下来给大家测试一下，看一下这个辅助器好不好用，实不实用。但是它也有一个缺点，就是直接拧不到底儿，还得摘下来，然后再拧一下，也不是特别的完美。 今天给大家推荐一款强磁圈劈头，前边带一个强磁圈，实力非常大。接下来咱们用它来测试一下。咱们前边这个强磁圈都是可以拆卸的啊。好，咱们现在安装上一个钉儿，测试一下。 这个螺丝上来以后，我们用手都不容易搬动。咱们提了一个活扳子，看一下这活扳子能不能提得动。看这活扳子都能轻松的提得动。咱们再敲打敲打，看一下能不能敲得掉。看这么敲都敲得不掉。好，拧个底儿，效果非常的不错。有喜欢的老铁，视频下方有商品链接。 豪氣傲笑萬重浪，熱血熱星紅日光。我平時在工作當中用普通的劈頭，在拧這種螺絲的時候，非常的容易掉。為了解決這個問題，我就做了這個拧螺絲輔助器。接下來給大家測試一下，看一下這個輔助器好不好用，實不實用。 但是它也有一个缺点，就是直接拧不到底儿，还得摘下来，然后再拧一下，也不是特别的完美。今天给大家推荐一款强磁圈劈头，前边带一个强磁圈，实力非常大。接下来咱们用它来测试一下。咱们前边这个强磁圈都是可以拆卸的啊。好，咱们现在安装上一个钉儿，测试一下。这个螺丝上来以后，我们用手都不容易搬动。咱们提了一个活扳子，看一下这活扳子能不能提得动。看这活扳子都能轻松的提得动。咱们再敲打敲打，看一下能不能敲得掉。看这么敲都敲得不掉。好，拧个底儿，效果非常的不错。有喜欢的老铁，视频下方有商品链接。 今天给大家推荐一款强磁圈劈头，螺丝上来以后，咱们用手都搬不动。我们来测试一下它会不会打滑，再测试磁力大不大。像这么厚的不锈钢管，轻轻松松穿透，用起来非常方便呢。平时咱们在工作中拧这种花螺丝的时候，很容易脱落，非常的不好拧。今天给大家推荐一款强磁圈劈头，螺丝上来以后，咱们用手都搬不动。像拧这种螺丝。 非常的轻松。